多了吧45哦。45，哇，这也太便宜了吧！我的妈！它那个酱料带一点甜味。老实说，我觉得这家其实就是南部口味，因为它的根其实不会很淡，然后味道蛮重的。对，如果是南部人在北漂的青年们吃这家，你会想要回家。板桥车站在后面，我们现在直接回家。好，拜拜。对，如果以 CP 值来说，这个真的是料多，很实在。这太夸张，你那个都它已经放到旁边了，流到旁边了。应该是我认知能力太差了，我还没有好好体验这个世界，我根本就白活了。这30年来我都白活了，我又活过来了。看看看，这一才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东东，我是板老板，还有我的好朋友。坦度雪莉桶12年，他是我今天的好朋友。就每一集都有个好朋友、啊。当然啦，我一定要有好朋友啊！身为一个爱酒如命的中年少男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来到最厉害的板桥区。对于板桥呢，应该也算是蛮多美食了吧？像前几天我妈就丢了一堆美食给我说，哎，你住中和啊，板桥那么近，有人吃过吗？哦，没有。哦，是没有。没有。我们今天呢，要来吃什么好料的？对，好，我们现在第一间呢，网友评论是分量很大，没在跟你客气的。哦，捞到6、7只，它的料。随便一捞都6、7只，是它的料钓虾场吗？咬起来 Q 弹又新鲜。Q 弹又新鲜。珍珠吗？才45块。哦。它里面有卖另外一种叫糯米肠，只要10块钱。我的天啊，糯米肠10块钱。哎，糯米肠是以前我们中南部那个欧北城必点。对呀。你有听过吗？有啊。好啦，那所以我们就要去找这一家吗？可以给我们一点提示吗？对啊，又要上提示。哎呦，哦，大肠，这个也太大了吧，好肥哦！哎，这是鱿鱼吗？这有点是就根嘛。根啊。对啊。莫非是板桥最有名 IG 上常看到那一间吗？不知道。我们现在一样是要去找人吗？对啊，就想办法找吧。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去找在地人了。我们来问一个年轻妹妹，好不好？年轻妹妹，给你一点福利。不好意思，小姐。Hello， 不好意思，哎，我们想问你，你有看过这一家吗？生炒花枝羹。对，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哦，谢谢。没有。没有，好，没关系。好可怜。那我们现在要去找。啊，我觉得这个水果摊应该知道。我们上一次。哦，对，上一次也是。你好，姐姐，漂亮姐姐，想请问一下，我们在找一间有名的那个生炒跟有大肠那个。对，你们知道是哪一家吗？这边这个巷子。哦，熊烧贝哦。哦，熊烧贝哦，哇，太好吃。哦，熊烧贝。哦，那个雨伞那里进去你就看到了。哦，谢谢。它叫什么名字啊？进去很多人在那边。哦，很多人。真的假的？好，谢谢姐姐。所以我们以后都去问水果店就好。对，我们先找水果店。对，先找水果店。没想到这次又是如此的神速哎。对呀，好快啊！这个已经似乎对我们已经没有什么挑战性了。简简单单的制作人，你要不要改一下游戏规则啊？对啊。我们来了！哇，看一下哦。就是这家吗？我们找到了，就它。耶！噔噔呢。生炒鱿鱼羹。我告诉你，刚才他生意好到什么，已经都在排队了。对啊，我们刚刚排了一下下。对，而且我光看这个汤的色泽，以我一个南部屏东人来看，它已经过关了。这个稠度有没有？哦，这个稠度有呢。哇，这个就是浓稠，而且又不会带有那种，你知道有些炒不散，它会有那种勾勾几粒那一种。哦，我第一口就是那个很浓郁的鱿鱼味，它发的很好，好抢戏哦。它的鱿鱼超大块的，像你说一碗45块而已哦，它里面的鱿鱼的那个料也太多了吧？45哦，45。哇，这也太便宜了吧！我的妈！对，你看这一捞的鱿鱼吃起来是很脆，而且是厚实的哦，很简单，但是却可以享受到豪华的那种感觉，很单纯极致的味道，真的耶。那还有一个糯米肠，只要10块钱。哇，我南部我都叫大肠哎。它有桥龟，那个味道还蛮重的。然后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
它吃起来有一种在咸酥鸡店点大肠的味道，而且它的糯米其实是很软的感觉，那种长辈们也会很爱，它不用咬。然后重点是它的皮呢，有些大肠可能你是说长辈是说我吗？比你再年长一点的长辈，像有些糯米肠不是它的肠子的皮很有嚼劲，你会咬不断。哦，对。对不对？你讲到重点了，那个就是长辈哎，给就会给死那种啊，长辈像大法师啊拉出来，有点夸张了。它那个酱料带一点甜味。老实说，我觉得这家其实就是南部口味，因为它的根其实不会很淡，然后味道蛮重的。对，如果是南部人在北漂的青年们吃这家，你会想要回家，就是这么浮夸。然后板桥餐在后面，我们现在直接回家。好，拜拜，各位。哎，这家蛮推的耶，最简单、最极致、最好吃。对，而且 CP 值又高，大家来这边一定不能错过，因为你看人手一碗就知道这一家多好吃了吧？好啦，那我们就去吃下一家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第2家，谁的 Siri 呀？我们这一家网友评论啊，像在吃汉堡一样，汉堡买50元，让你1个礼拜不敢再吃。真的假的？是一间汉堡店吗？感觉是个很可怕的东西耶。好，然后接着是没有提前预定的话，会等到天荒地老，而且会爆馅。虽然说它卖相不佳，馅料给好给满，让你吃到底。真有这种东西？那所以这家是什么呢？这家可以放。哦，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嘛。哎，这料也放太多了吧？对啊，这个有2种说法哎，观众可以留言给我们，照着是车轮饼还是红豆饼？红豆饼。我讲红豆饼。车轮饼。红豆饼。2位主持人可以猜一下，这样的馅料，觉得1颗要卖多少？15、20吧。15啦，20啦。对啦，20啦。它还要饼皮，还要那个。我觉得30也有可能。30好像也不过分哎。对啊，这已经满到超夸张的。这太满了啦。我公布价格，1个12到15块。我的天啊！好夸张哦。对啊。那还不赶快就让我们去吃吗？真的啊，这个中药店，中药行吗？对，一定是。来，为什么红豆饼要问中药行？阿伯歹势，甲你借问者，你知影附近有一间茶冷饼做有名？头前遐，直直行。架秋饼啊，豆秋饼，架秋饼。巷口。啊，迄生意好吗？做者。好啊。在地拢知影。哦，排位嘛知哦，哎呦，排位嘛知，爱排队，谢谢阿伯。谢谢。我们好像开始抓到诀窍了，大概知道。问在地店家。好了，我们快要接近了吗？我也不知道哎，可是这里感觉就是不会有一些红豆饼摊出现呐。对。哎，是那个吗？有一个写个车轮饼。哎呦，那就是呢。哎，10号，哎呦。哎呦，真正在排队啊！哦，足香的呢，足香的呢。好，我们来到这一家超有分量的红豆饼。没错，一路走过来，我们真的要错过，因为我压根没想到它会突然在那个地方，而且我想说，哎，奇怪，排队的人怎么2个？内行人不会在那边排队，会打电话。我们就是内行人。我们大概4、5小时就预定。太扯了，好浮夸哦！好吧，那你先试试看。它全部都满出来，全部都是飞碟吧？我刚咬下去，它是花豆。哦，它不是红豆，它不是红豆，所以它吃起来还是有那个真的一颗花豆的那种口感，还蛮好吃的哎。所以这是花豆饼，还蛮特别的。那旁边那个勾勾的应该就是红豆泥哦，有点像是红豆泥。你要不要吃看看你的是什么？我一样，我要先从脆脆的开始。哦，甜甜香香的，就是煎蛋。我这个口味是那个起司蛋。起司蛋。哦。你的才是在吃车轮饼。哦。哇，好罪恶！我刚刚很纳闷，我到底有没有吃到饼皮？因为它皮是薄到一个极致，完全不会吃到饼皮的口感的。这我完全都在吃那个整个花豆的内馅。我觉得饼皮薄是好，
因为它会脆脆。嗯，那如果饼皮太厚，它会有一层那种勾勾没有熟的那个面糊。对对对，所以我觉得有一些车轮饼它是有点软的，对不对？松饼的那种。对，有一部分是软软的。那我个人就喜欢脆脆，所以我宁愿薄又脆。所以你这是脆的吗？我这个是脆的，因为我这个已经。可是因为你那个的饼皮原本是脆的，没错，可能是我们在讲话的过程，它已经被你那个馅，对。难怪刚刚老板娘问我们说，我们现在是要现吃还是外带回家？因为她可能叫我们说用气炸锅的方式，吃起来可能就不一样。如果以 CP 值来说，这个真的是料多，很实在。这太夸张，你那个都它已经放到旁边，都流到旁边。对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吃完了甜点等等，要去吃第3家。Go！ 好，我们现在要来到第3家，第3家吃什么？第3家我们要吃的是便当，哇，有名的便当。你怎么知道了？太夸张，我很少看到便当店排成这样。重点是他还没开门就已经排队了。这一次没有让你们去找原因，就是因为我怕你们找到来那个便当已经卖完。真的吗？香哦。我们大概5点就到了。这家便当店叫陈昌食堂。然后网友评论是排队的时间都比吃完便当还要多。网友还说，如果你看到排队没有超过15个人，你一定要去排。控肉每日限购1份。那我们这个是控肉便当。来给大家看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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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哎，不要掉地上，我哇！控肉饭。你看这个控肉肥瘦均匀。哇，Q 弹哎，我的天哪！那我要来一个这个。好。肥瘦刚刚好的。哎，你会吃哎。当然喽，因为太肥反而会变很可怕。要吃这个带皮的。一定要吃带皮，真的。对。看这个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它的皮入口即化，它不用咬，真的，你吃完含着它就化开来了。哦，我说，我以为你要胡乱呢，我想说怎么有皮要有入口即化？真的，因为一般我们吃的这个皮，它可能会过硬，然后你要一直咬一直咬，可是它竟然是很软嫩的，这有点像有点微布丁口感。你其实也分不太出来肥油跟皮之间的差异。没错，它就是很 match，它2个一定要搭配在一起。然后，它的酸菜搭配起来真的很解腻耶，而且酸菜会微辣。它的这个真的不会死咸，也不会让你觉得没有味道，它就恰如其分，又很顺口。对，而且控肉不是最怕就是它的那个瘦肉的部分，就是有点硬，然后干柴。可是没有它刚刚好。我跟你讲，白饭一定要配这个酸菜。它的白饭就像没有过烂，然后中间好像还有一点点米心的感觉。哦，这样，真的很好吃，我都变浮夸了。那你再试试看它的配菜吧。配菜吗？那我来试试看。试配菜之前，等一下有一个新的参赛者，我们一人讲一份。哎，猪肝哎！因为网友没有推荐到这款猪肝，是因为那个我看我前面排队的姐姐们，真的全部都有买猪肝，所以我好奇，我买一碗来试试看。很多台菜好像其实都有猪肝，但他们煮的味道会比较偏可以下酒的，就比较重咸甜一点。然后这个猪肝，我觉得它的调味是刚刚好，它不会让你觉得入口就很浓、很甜、很咸。没错。但是它的猪肝味确实不会让你觉得有点那种猪烧味。对 ，OK， 那我真的觉得这一家值得排队。我觉得光那个皮的那种有点像那种胶原蛋白的口感，肥肉真的是不腻，而且很顺口。对啊，而且你不觉得你吃完，我觉得皮肤瞬间变好哎，你整个回光返照到25岁，哇，回光返照，我活过来了，没错，我的精气神就因为这一块空吧，我又活过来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就吃了这3家，印象最深刻，你是哪一家？印象最深刻，我觉得第1家真的是让我印象深刻。哦，你怎么可以抢走我要的？因为它那个鱿鱼真的是太夸张了啦，45块，对不对？然后鱿鱼量超多，太夸张，太夸张，那就是我没办法想象。我觉得应该是我认知能力太差了，我还没有好好体验这个世界，我根本就白活了。这30年来我都白活了。我觉得那个红豆饼啊，因为它是最平凡的小吃，但是它却可以料超多，它真的是红豆爆出来是我拳头大小，然后让我吃到有一种像回到南部的感觉。我以为回到18岁。我现在18啊。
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是吃了3家在地的隐藏美食啦。我相信呢，在板桥呢，应该不止只有3家吧，还有很多遗珠我们没有去吃到的。那如果你还有推荐的，赶快底下留言跟我们讲，我们就会去吃喽。拜托大家多多留言好不好？推荐给我们，因为我们又不是在地的板桥人，对不对？好，没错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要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啦。我们下次见。